慢慢喂。隐瞒应该安置共安置下安看。内容是从台湾闽南语常用词词典引用，示意隐瞒包庇。例，你敢做就要叫我替你安看。你敢做就不要叫我替你隐瞒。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，也不要忘了转发给您的朋友圈，谢谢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